大家好，我是楚玉茶道。我手上这件器物呢，大家看一下啊，非常的莹润无比，啊，非常的莹润无比。那么这件器物呢，就是一件战国中晚期的一个红镐玛瑙的剑制，啊。那么这件器物呢，非常的漂亮，啊，那么也非常的稀有。那么为什么稀有呢？啊，我慢慢的和你们讲。那么今天讲这件器物呢，主要也是两个原因，啊，什么原因呢？第一呢，就是我们的五一劳动节，啊，这个长假呀即将来临。那么这些，尤其是这些上班的朋友呢，因为他们平时的时间啊不能随意的支配。啊，那么面对这个长假呢，大家也是异常的兴奋，啊，这个我看我手机上很多的这个，弹出了很多的广告啊，或者说是叫攻略吧，那么他们教你呢，就是怎么来延长假期，啊，这个起初啊我还不太相信，那么后来呢，我就仔细的看了看啊，他们分析的还是很有道理的啊，真的是这样。所以说，我也是很佩服他们啊。这个大家呢，现在基本上啊，已经都是啊雀跃欢呼了啊，这个都在期待着假期的来临。那么说到这个五一啊，这个劳动节呢，啊，那么我们很多的旅游景点呢，现在已经说出来了啊，已经打出这个广告的口语，那么叫什么呢？叫红色文化旅游。啊，这是一个红色的革命区啊，或者一些非常具有代表性的啊一些红色的这些文化。那么我们知道啊，中国人呢，他是非常上红的，啊，就是喜欢这种红色。那么追根溯源呢，具体是因为什么呢？其实我们也不得而知。但是我个人认为呢，我们首先说这个红色呀。它代表的是血液啊。那么我们在远古时期呢，那个时候的人们呢，这个相对于科学知识呢较为匮乏啊。那么当他们看到血出现的时候呢，啊，他们就感觉非常神奇啊。他们认为呢，只有血啊，血液的流动，那么才能使他们去生活啊，有这个生命，才能存活下来。那么后来呢，大家就有一个什么思想呢？就是这个红啊，红色呀，就代表了血液。那血液又代表了什么呢？就代表了生命，啊，它是一种延续，从古至今都是这样。那么我们近代呢，我们知道这个中国革命的胜利，啊，来换来了我们今天非常稳定、繁荣的安定的生活。那么也都是这一些革命的前辈啊，用血液啊来完成了一次又一次伟大的胜利。那么你看，它还是离不开血液啊。那么血液呢，对吧？它就是红色的嘛。那么引申到今天呢，啊，它的涵盖的意义啊就非常广了啊。那么除了给它定义为最高的一种使命感的意义啊，就是生命，是吧？延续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基本上啊，红色呢，我们认为它就是代表着胜利，啊，代表着胜利。那么呢，也代表着吉祥，啊，非常的吉祥。那为什么我们现在有很多的商人啊，他们就非常注重开门红，啊，预示这一年的生意非常的红火。啊，非常的旺，啊，那么就叫开门红，啊，它代表着呢，啊，是一种非常吉祥的含义，啊，那么这件器物呢，第二个原因啊，今天给它展示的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我们处于800年，啊，按照时间的顺序呢，啊，也要讲这件器物了，啊，那么它就是一件战国中晚期的器物。那么恰巧呢，在这个月啊，就是后天
啊，那么我们要将在群里呢举办第五期的交流活动，到时候呢这个就是其中的一件啊，这个就是其中的一件啊，非常的漂亮，大家到时候呢也可以详细的看一看啊。那么这件器物呢有两个特点，第一呢就是因为它是红槁玛瑙，那么这个红槁玛瑙的颜色呢啊，这是非常的纯净啊，它就是红色。那么我们知道战国中晚期以后啊，比如到汉呢甚至往后呢基本上都是颜色不纯了，那么它有红白相间的啊，或者是呢黄白的，或者是黄色的啊，那么像这种非常纯的这种红色呢，基本上啊就是在战国这一段时间啊，尤其是战国中晚期到晚期这一段时间以后就再也没有了啊，所以说呢它是非常稀缺的。第二呢，也就是说它整个呀就是高浮雕啊，本来呢红槁玛瑙的器物就非常的少了啊，那么它又是一个建制，那么它同时呢再加上又是高浮雕啊，所以说呢它就是更为的难得啊，更为的稀少。那么而且呢这种红色呀，由于它的这个饱和度啊非常的难以掌握啊，如果你这个红色控制不好的话啊，它会产生非常艳俗的感觉。但是这件器物呢，我们看啊，它的这是头啊，它这是它的头啊，包括足，这是足，那么这是尾啊，这是尾。那么这种红槁玛瑙的这种天然的自然的分布呢，正好在头部、足部还有尾部呢呈现出来啊，就是说它红的恰到好处。所以说呢这件器物呢啊，这个就是非常的这个经典了啊，非常的经典了。那么同时呢还有这些游丝毛雕的工艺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把这个镜头拉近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么有这些游丝毛雕的工艺啊，也是非常漂亮的，工也是非常的好啊。所以说呢在这么一个节假日的长假里面呢啊，给大家展示这一件器物呢，我感觉也是再合适不过的了啊。那么详细的这些图片呀资料啊啊，你们马上就会看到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欣赏。